我叫菲菲，今年22岁，是一个在酒吧打碟的 DJ， 也就是大家口中的夜店女王。每天晚上，我都站在五光十色的舞台上，戴着耳机，双手在打碟机上飞舞，音乐声震耳欲聋，舞池里的人群疯狂扭动，仿佛不知疲倦。那些来酒吧挥霍的富二代们，为了多看我一眼，不惜一掷千金，充卡几万块的事那是家常便饭。可我呢，从来没对这些富二代心动过，因为我心里早就住了一个人，赵小阳，我的男朋友。赵小阳是一个典型的花瓶男友，他长得实在是好看，皮肤白质，身材修长，五官精致的像是从漫画里走出来一样，这样的帅哥放在哪儿都是人群中的焦点。我第一次看见他的时候，整个人都像是被闪电劈了一样，一见钟情完全不夸张。他也是个会哄人的主，嘴甜的像抹了蜜，和他在一起的每一天都觉得自己像是个小公主，被宠得飘飘然的。问题是赵小阳除了会哄人，长得好看之外一无所有，他没钱，不工作，整天就是在家打游戏泡健身房，我们的日子就靠我在酒吧赚的钱维持。我每天晚上在酒吧打碟，推销酒水，拉关系，赚来的钱有80%都贴给了赵小阳。虽然我挣的也不少，每个月差不多两万块进账，但大部分都花在了他身上。他喜欢的牌子、喜欢的鞋子、护肤品，我通通给他买，巴不得把天上的星星也给摘下来。每次他满脸笑容地拿着我买的东西的时候，我的心里就觉得再苦再累都值了。赵小阳总是跟我说他早晚要娶我，我也傻傻地信了，以为自己这样无怨无悔的付出总有一天会感动到他。但我做梦也没有想到，他就是一个空心的糖衣炮弹，甜得发腻，却一碰就碎。事情的转折发生在一个下着小雨的晚上，我忙完了酒吧的工作，顶着一身疲惫和一脸的妆回到了我们租的那间小公寓。为了给赵小阳一个惊喜，我还特意买了他最爱吃的烧烤。可我刚推开门，就发现屋里的灯亮着，鞋柜旁边一片狼藉，赵小阳那双限量版球鞋跟一双高跟鞋乱七八糟的摊在一起。我的心一紧，感觉哪里不对劲，再往里走，眼前的一幕彻底把我看傻了。赵小阳和一个妹子光着身子正抱在沙发上翻滚，他们压根没注意到我进来了，直到我手里的烧烤掉到了地上，油渍弄得满地都是。那个时候我脑袋里仿佛被什么东西炸开了一样，心跳的像要是冲出胸膛。我就这么站在门口看着他们在我面前演了一出活春宫。赵小阳看到我之后反倒显得很不耐烦，连解释都懒得解释，竟然还嫌我打扰了他们的好事。我站在那里忽然觉得特别好笑，原来我辛辛苦苦赚钱养着的男朋友居然背着我在自己家里搞外遇。他嘴里说着要娶我，转头就把别的女人带到我们的床上。我一瞬间明白了，赵小阳根本没把我当回事，我就是他养着的一台取款机，随用随取的那种。那一刻我没有大吵大闹，也没有大打出手，我只是冷冷地看着他们，关上门，头也不回地离开了。走在雨里，浑身湿透，泪水和雨水混在一起，我甚至连哭的力气都没有。回去的路上，我不停地问自己，我到底在干什么？为了一个不值得的男人，我到底付出了什么？那些日夜拼命工作，
卑微讨好的日子，原来根本没有意义。赵小阳，他从来就没有爱过我，而我竟然傻到为了一点虚无缥缈的感情，把自己变成了他生活的提款机。分手后的那段时间，我彻底崩溃了。夜深人静的时候，我看着空荡荡的房间，总觉得哪里少了点什么。没了赵小阳，我的人生似乎也失去了目标。为了报复他，也为了发泄身，为了报复他，也为了发泄心里的郁闷，我开始放纵自己。我想通了，既然付出得不到回报，那我就活得自私一点。我重新打扮自己，开始出入各种夜店，和那些曾经像我抛媚眼的富二代们打成一片。很快，我接受了一个富二代的邀约。那天晚上，我跟他去了斯威丁的五星级酒店，这地方奢华的让我有些不自在。巨大的落地窗能看到整座城市的夜景，灯光昏黄，美得不像话。那一刻，我心里却空落落的。富二代没有给我思考的机会，拉着我就往床上扑，他简直就像是一台打桩机，一晚上搞了我三次。每次都恨不得把我拆了似的。痛吗？是有点，可是我心里那种麻木的快感盖过了一切。我在心里嘲笑着赵小阳，也在嘲笑着自己。这个世界上没有什么是钱买不到的，包括人心、爱情还有身体。从那天起，我就像脱缰的野马，彻底放飞自我，再也不为任何人委曲求全，也不再对爱情抱有任何幻想。富二代们成了我生活的一部分，他们有钱会玩，每次看到我时，眼里都有一种胜利者的光芒。我也不再拒绝这些接近，只要对方出得起价，不管是车里、楼道、小树林，甚至是酒店泳池边，我都来者不拒。我觉得自己就像是在经历一种另类的自我，什么道德、什么底线，对我来说都是可有可无的存在。可是日子久了，我心里那种虚无感却越来越强烈，使对金迷的生活看似光鲜，却无法填补我内心的空虚。每天早上醒来，看着身旁陌生的男人，我就像个迷失的灵魂，不知道自己到底在追求什么。某一天清晨，我正在酒店里昏昏沉沉的补觉，突然接到了我二舅的电话。电话那头，他的声音透着焦急：“你妈病了，赶紧回来一趟。”我顿时一惊，睡意全无。那是我人生中最狼狈的一次回家，一路上我心急火燎，心里揣着无数的不安和自责。妈妈的病房很简陋，她躺在床上，脸色苍白，眼神却一直盯着我。他用微弱的声音说：“菲菲啊，妈老了，快不行了，你也该找个人好好过日子了，别再瞎折腾了。”听到这话，我眼泪一下子就涌了出来。原来这些年我所谓的潇洒和放纵，在妈妈眼里只是无尽的担忧和心痛。我一直以为自己是在为自己而活，却不知道妈妈一直在为我揪心。我看着她那布满皱纹的脸，心里像被刀割一样难受。我突然明白了，自己不能再这么下去了，我还有妈妈需要照顾，我不能再继续沉沦在这种混乱的生活里。我做了一个艰难的决定，放下过去的一切，重新开始。于是我下定决心离开了那个让我迷失自我的世界，找了一个安分老实的男人结婚。这个男人是我在家里的亲戚介绍认识的，一个普普通通的老师，没有富二代的钱，没有赵小阳的帅气，但他真心对我好，让我感觉到从未有过的踏实。我们认识了五个月就匆匆结了婚，婚礼很简单，没有豪华的场地，没有奢侈的排场，但那一刻
我觉得自己好像终于找到了属于自己的归宿。结婚之后，我开始慢慢习惯早起早睡，习惯做饭，习惯那些从未想过的平淡生活。最重要的是，我不再是那个为了爱情甘愿牺牲一切的傻女孩，也不再是那个迷失在灯红酒绿里的堕落灵魂。我变得现实，也学会了珍惜眼前的幸福。现在的我或许没有了那些富二代的追捧，没有了纸醉金迷的快感，但我的心里却前所未有的平静。我知道自己不再是那个被人骗得团团转的菲菲了，我有一个平凡但温暖的家。我妈的病情也渐渐好转，每次看到我，她的笑容里再也没有了从前的担忧。看到她开心，我觉得这一切的改变都是值得的。有人问我后悔吗？也许吧，但人生就是这样，总要经历了一些荒唐和迷失，才能找到真正的自己。过去的我用错误的方式追求爱情，追求自我放纵，但幸好我在迷失的尽头找到了回头的路。我现在的生活平凡但真实，老公下班回家，我们一起做饭看电视，偶尔还会拌几句嘴，但这些对我来说已经足够了。我叫菲菲，曾经是个夜夜笙歌的酒吧 DJ， 现在是一个普通的妻子，努力过着平凡而真实的生活。虽然未来还充满未知，但我不再害怕，因为我知道我已经学会了如何走出迷失，如何珍惜平淡。生活还在继续，生活还在继续，我会一步步走下去，用我的方式过好每一天。